原来没有洗衣机的了。我爸爸是台南市的协进国小老师，我妈妈是台南市的公园国小老师啊。我们家里的衣服我妈妈生了6个小孩，我们家里的衣服就找一个阿尚帮我们洗的。那时候听到洗衣机，那是洗衫机咧，迄时阵全世界。咱台湾第一品牌叫做妈妈乐，对无？所以讲那我的年纪啊，我4年6班，我的年纪那如果唔知影妈妈乐的真正要饲袂大啦。可能即摆的囡仔使用的洗衣机，他们搞不清楚。台湾第一代顶到有名声，下港会出名，洗衫机叫做妈妈乐，敢对？这个叫做妈妈乐的国父，对无？这真正可能咱大家乡亲无了解啦。伫伊的手里板桥港价，同郭台铭迄时要趁钱啊，来拜你做师傅，对无？所以讲我人家讲，台湾。洗衫机之父，三洋妈妈乐吧？三洋妈妈乐嘛。小弟即马4年6班我对黄淑珍博士今天能够邀请妈妈乐之父，全台湾的洗衣机之父三洋妈妈乐这个工党的来遮安尼谈咱乡亲安尼大家交换意见我拼啦，你毋知影？所以讲我明仔载爱去高雄，9点咱坐高铁，你去高雄，然后就帮人录影。这个黄淑珍黄博士甲我讲三洋妈妈乐之父，工党的，所以讲工党的，咱大家乡亲大家听好，要听工党的安尼讲话演讲那是无简单的。来，咱闹几个你较早讲迄个故事来讲阮听，阮大家阮这算神拜呢，阮这算苦海呢，阮听了拢会感动呢。来，你去加留我，你个故事加留我。好，我先跑了去。我给各位报告一下。